Hello， 各位好，欢迎来到第六游戏频道。今天一样是 Call to Arms 的比赛，那终于还是要来面对这一场啊，因为这一场打得有点久，然后这一场我有在现场看到，所以结果我是知道的，不过应该有很多人没看过，那我就不公布到底哪边赢哪边输。那重点是这一场我认为是蛮精彩的，所以我们就来看一下吧。在左手边的这个方向呢，是我们的 Marine Lord， 也是比赛大热门种子吧，大国级的选手啊，那个这个操作力也是非常的 OK 的，非常强啊，应该说非常强。Linok 蒙古，哦，应该不用多做介绍了。Linok 我们已经出过很多片了，也不是因为我不是说真的我偏爱他，然后一直出他的片，而是刚好他打的比赛，然后那些文明也确实是比较想要先做一下啦。那蒙古的话，比赛里面也是蛮常出现的，应该说蒙古好像被 ban 的也蛮多次的吧。那个到时候再看一下，然后 ban 最多的还是罗斯啊，罗斯在这次的这个比赛里面是真的没什么再出现了，也很快的这一周就要打第五 round 了，第五轮的一个小组赛了，很快就会进入到前几强的比赛了，到时候应该会更加精彩。不要忘记了，喜欢看频道啊，不喜欢看。喜欢看世纪四的，记得一定要订阅一下，支持一下。DLC 也快出了，你还没看过吗？也可以去点一下我们影片，昨天就是影片上的话，应该是昨天，你可以看一下那个 DLC 的介绍，之后会多六个文明哦，非常的期待，应该是一个非常可怕的数量。那因为前面的部分我稍微两倍速带一下好了，我觉得没有就不要一倍速了，因为这场比赛后面会拖蛮久的，不能说拖啦，就是会打很久。我们先跳过前面的，然后我快速讲解一下。总之，蒙古现在开局大部分都还是会开军营，然后去配那个村民去造塔。那法兰西的话，当然都以军那个骑兵学校为主，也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都是这样子的开局。那蒙古为什么都会用这个军营开？因为不开白不开嘛，就像现在阿巴斯都会习惯用军事学校一样，不是军事学校了，军事偏殿，就是一样道理，就是能骚扰就骚扰。那这一场蒙古 Linok 这边是选择先封掉法兰西这一块的实况，我觉得蛮聪明的，他没有去封他的金矿，他是照在这个安全的位置。为什么是安全的位置？你可以看一下 Marine Lord 的法兰西，这里的视野是看不到的，他可以照得非常的接近，非常的安全。好，然后出两只的这个长枪兵，因为它可以双倍建造，所以两只是绝对没问题的。那这个石头被封住的话，代表这里你要过去踩这里的石头才会比较靠近自己的家里，那这里就比较难防守了。以蒙古打这个机动作战来讲，你去这么远的地方采集很容易被抓的。那看到 Linok 这边选择的是第二时代选择影之术，那我之前有讲过这个，我自己是偏好陆石派的，陆石对我来讲我会比较常用，不过银之术确实也是一个，我觉得就是看你怎么选啦、啊、因为像银之术能省很多木头，你不用再多盖那个市集，而且它造商人也比较快，可以省下这个前期商人铺路的时间。但如果你自己就是想要多一点单位的话，然后让你自己的单位比较强一点的话，跑速更快一点，攻击更猛烈一点，陆石确实是可以选择的，而且你可以在这个时候补一个市集，只是说这个流程前期的木头就比较吃紧一点，那就看你自己的喜好，那个用途不同。陆石早点跑的话，商队也是很容易就可以跑起这个经济哦。不过得说商队在他这么多版本削弱之后，现在的商队你要跑真的好一阵子吧。你在封建时代开始跑的时候，其实那个时候你的整个军事算是，应该说经济算是被压缩的，因为你刚开始造商队，它其实没有赚多少，不像村民，你造50的食物，然后踩一阵子马上就回本了。但商队要跑这一趟过去回来，这样子一趟才会赚那一点点，你就是要造很多只才会比较有用。所以那个商队滚雪球是要到某一个时间点之后，它才会开始翻倍的。我看一下法兰西这一场是拉了哇大量村民哦，15只村民。一次把这个蒙古的哨站给烧掉，我得说这个是必须的，因为如果你
优柔寡断，想说我只拉几只的话，这样子一定会出事。有时候在天梯上面打的时候，会遇到有些对手可能就，哎、欸，我就派一个什么几只枪兵啊，配弓箭手就想要推啊，或者是村民就拉几只过来，以为烧得掉啊。啊，如果你有控兵，或者是封建时代，有时候蒙古会去升那个哨站升级，他就会自带一个剑侠草嘛。那那个时候你有可能没算好，没推掉的话，基本上你就可以投降了。同等级的对战来讲，你不太可能承受这种程度的失误哦。好啦，那前期的这个塔推基本上没有什么成效啊。以这个我自己蒙古的经验来讲，他这样造其实没有任何骚扰到的效果。虽然他刚刚有烧的那一波，虽然他拖了村民，不过整体的损失是非常可以接受的。目前蒙古的分数是比较领先的。那记住，蒙古在外面的所有资源点一定要补一个哨站。这也是为什么说开路时也会有好处的原因，因为你开路时之后，这些哨站都会带那个驿站网路的效果，你所有单位都会加速，不然原本只有骑兵跟商人，你这样子枪兵啊、工兵啊在地图上操作的时候，你就会有这个操作上的优势。来看一下，现在蒙古直接出了双倍生产的雀靴，这是蒙古在封建时代一个非常强悍的兵种，真的强啊，强在它的性价比很好，因为它一次出两只，一只是免费的，就是耗200的影响力。而影响力前期也确实以蒙古来讲就是神兵为主，你不可能去造其他的东西，因为科技在前期你也没有什么必要去拉啊，需要影响力的，只有到城堡时代之后你会去拉那个工程的强化版啊，因为你必须要造投石车、限地戳，还有那个叫什么牵引式投石车。那法兰西这边的防守其实是比较靠后的，就是比较集中，要骚扰不容易。好，确实遇到这种情况的时候，个人的推荐就是不会再造兵了，赶快发展经济。所以这个银之术应该也会开始继续跑伤。那当然，身为这个蒙古的对手，这一侧也是法兰西这里，能尽量阻止蒙古去跑伤就尽量阻止，但也不要太早去阻止，因为你太早去阻止的话，你阻止不了，你会被处于一个被动状态。你为了要砍那个商队，急着去砍他，你反而被蒙古抓了一个正着。有时候会更惨，所以你要有把握之后再去抓。就是商队这个东西没有那么 OP 到一跑就马上超赚钱哦，没有这个事情。现在的商队要跑很久，要跑一段时间之后，你才会发现它有在赚钱。而且商队在前期会吃掉你非常多木头跟黄金，这意味着你的食物采集会受到影响，因为你要派更多的村民在黄金跟木头身上。啊，双边军队价值补1680，四只雀靴后续还是有继续建造啊。看一下补了什么生命建筑，一个军营，一个马厩，蒙洛的射箭场跟骑兵学校。哦，这边要出来开一个第二 TC 咯。我看一下蒙古这里派了一撮小军队过来，但法兰西这里的军队量非常的大啊。你看他们都会带斥候在身上嘛，我说的这个前期的斥候对攻击的策略规划非常的重要，这样就完全可以看到对手的军队动向，是吧？过来，哎、欸，我可以看到了，就可以往回拉。我说真的，蒙古前期你还可以靠雀靴的数量去压制对手皇家骑士，等到皇家骑士的数量起来之后，雀靴要跟皇家骑士打就相对很痛苦哦。所以雀靴要，哦，这个洞，这个树林的洞还真的是，这个树林的洞是怎么回事？这边竟然有一个洞可以冲进来打到这些村民，干扰了一下，不过还好影响不大，目前蒙古还是比较的领先哦。好，确实一直苦无没有可以攻击的一个 timing 点，因为防守实在做得非常密实。反正这也是开得非常稳，他第二个 TC 开的时候已经保有一些军队了，这边拉野猪过来到 TC 旁边吃掉，这个操作也是细密。不用在危险的地方吃猪，在 TC 旁边吃猪，2000的食物，非常的划算。蒙古的话也是在外面吃野味了嘛，那吃野味的话，通常会先拉生存技术啦。如果你要开始吃大批的鹿的话，但因为蒙古这边吃只有三头鹿而已，不拉这个也是可以预期的，可以预期的。蒙古有时候开局的时候，那个牧区。像这张地图的牧区非常的稀疏哦，这张地图牧区非常的可怕。但对蒙古来讲，毕竟蒙古是打游牧的，所以对蒙古来讲，草原这张地图其实算某方面来讲是适合蒙古的。
但法兰西的话就变成他的牧区会变得比较的分散。不过这边的牧区分布好像有点爽，这边的牧区分布是两重小的合在一起，这个牧区应该可以 踩好一阵子哦。那么稍微在两倍速这样，你看一下法兰西这边，皇家骑士绕到了陆区的部分，蒙古这边也是有放好的长枪兵防守了这里的区域哦。通常你要防守对手打你的商人的话，还是以长枪兵为主啊。你说那长枪兵又追不上他们，没错，但是你用雀靴也追不上他们。对，如果他们用骑兵的话，你用雀靴也不是很好打，所以其实用枪兵会更好一点。反正不用什么操作，你就 A 上去，这个时候你就有余裕了。蒙古就可以派这个雀靴出来去骚扰这个敌人。我看到就带这个部队小量部队，但法兰西这里也是保护的非常好。我只能说，顶尖的意识跟操作就是这样。哦，就是我觉得你们可能平常看这个顶尖的比赛看太习惯了。我得说，大部分人上千上万的人都玩不到这个程度。不要想太多，就是这不都你们看到这些都不是一个正常人操作出来的一个操作。我得说，就是非常的困难。就算是征服者段位的都没办法完成这样，因为这些家伙就是这些职业选手基本上都是2300-2400以上的，那已经是征服者4以上，征服者4就是1700分以上，1700分以上他们都已经破到2300多分了，所以他们的程度已经完全不同了。来看一下这波追逐哦。那蒙古的雀靴毕竟不是完整体质，面对皇家骑士这种还是强化版的骑士，正面扛是扛不住的。你看进到这个哨站的驿站网路效果之后，你看骑兵速度大幅的提升，有没有差？我觉得差蛮多的啊。但因为长枪兵没有办法吃到这个效果，毕竟不是开路时，所以这一波就是到时候他如果硬冲进来，你的长兵控兵难度还是会提升。好消息是蒙古这里的商队目前跑的还算 OK， 就至少还是有慢慢的在获益。我法兰西这一波的人家骑士数量其实不少哦。哦吼吼，这村民应该是得死。哦，商队死掉。因为你想哦，你商队跑半趟这个钱还没有回本。你要跑一趟回本，被杀掉等于你在浪费时间，要注意一下这个概念。这个弓箭手包的漂亮，看到我们 Lino 这个操作非常漂亮，法兰西那边失误了一下，也不能说失误吧，可能就打不过他，只能拿弓箭手去换。像弓箭手这种单位，你出去之后没人保护，被骑兵追就是稳死。所以把这个哨站给烧掉，现在留了一只皇家骑士在砍伤人。大幅的拖延了蒙古跑伤的进度了，我得说，法兰西皇家骑士还是蛮麻烦的，强度还是蛮够的。哇，两边各放一只啊，弹起来真的是痛啊！枪兵过来，好，直接没发现一波就戳死了，非常好，继续升更多的伤人。然后蒙古的资源其实也是很吃紧哦。因为他也必须要造军队，所以你看他的那个食物配比也是相当的多。他的牧区又因为比较稀疏的关系，他这边是选择开第二 TC。蒙古这一场是选择开二 TC 去做发展哦，相当的少见。现在的版本蒙古开第二 TC 的打法确实并不多，不是还是看情况。这样比赛的话，蒙古应该还是想要确保自己的平民经济，还有可能觉得。相对这里目前效益有点差，大家被砍的话，当然这个商人造价多少？96嘛，他跑半趟是多少？不到96嘛，所以他要跑完整来回一趟，赚一点点，然后刚刚还被杀掉，啊，就很亏，就基本是亏的。啊，这里。法兰西跟蒙古的主力军队刚好错身而过，不过还好蒙古家里也有大量的长枪兵，那这时候就注意一下法兰西的弓箭手，六支弓箭手应该不够多，枪兵理论上已经拉完远防，进攻之后应该是可以直接往上贴。同时这边还有蒙古的雀靴，不过这里不知道是他操作
没有操作好还是怎么样，他在烧这个马就感觉浪费蛮多时间。他刚刚进去冲进去的话，应该可以杀到这边蛮多村民，因为他家里法兰西家里其实没有什么军队哦。你看这法兰西不断的在搞这个蒙古的商人，真的蛮难阻止，我得说。那你这种机动部队硬要抓你商人的时候，你商人其实也没能怎么操作，而且这张地图他也没办法像上次就是 Linok 上一场那个跑商的时候，他可以换商队的路线嘛，但这场你换这个路线更惨，所以他也没办法换路线，他也只能继续跑这个路线。现在法兰西杀的商队加上村民，应该以商队为主，也杀了大概十个的经济单位了，所以看一下接下来的发展吧。蒙古现在还是稍微的领先200分，100到200分啊。但现在法兰西也是枪兵、工兵、皇家骑士都有了，这个数量真的是非常的庞大，非常多，这个大概只能往回拉了。因为你看蒙古这里没有弓箭手。没有弓箭手，对方有枪兵的话，这个交换会非常的吃亏。在封建时代，这三个东西就是三角关系：枪兵克骑兵，骑兵克弓兵，弓兵克枪兵。然后又有速度上的分别，所以还是要靠枪兵回去戳一下，减缓对手的攻击速度。这必然还是会损失掉自己一些军队的。后方的部队赶紧补上，回到了蒙古的主场。然后法兰西的骑士精神也慢慢的在回血，确实皇家骑士比还是有一段数值上的落差。这边蒙古还派了4支分队，4个确实到其他地方要骚扰啊。我们看一下这一边正面的进攻，法兰西这一波推的还是蛮凶的，不过蒙古后续集结的部队数量也不少，这边应该可以做一波反打。这里的操作，枪兵不小心面对了敌人，这边操作之后，枪兵往前贴，血靴拉一下，再往前垫，冲锋打出伤害，注意这个细节，他是拉回去之后做一个冲锋攻击，打出这个冲锋伤害，再做近距离交战。但这一波法兰西真的是很凶，这边的话，蒙古的弓箭手好像也点了蛮多法兰西的枪兵了。这样子确实应该可以完整的发挥，剩几支长兵应该还能操作一下，硬吃应该没有什么问题。蒙古的长兵现在也所剩不多，但这里确实挡的还蛮漂亮的。这一波法兰西的进攻虽然很凶，但还是有挡住。刚刚蒙古出去骚扰的确实应该有砍到一些村民吧，我没有注意这个工人的杀伤有没有在这个时候增加，不过应该还可以，也是有稍微骚扰到。这波交换完之后呢，法兰西还是有杀伤价值的领先，而且分数上稍微的再领先个不到100分吧，50分，所以两边基本现在是持平的状态啊。确实持续的追，现在看这个看法兰西的皇家骑士残就要他命，直接追尾打啊。守好自己的商队，派了几支长枪兵过来，这也是预防自己的商队再次被劫掠。可是现在活药的商人只有6个啊，蒙古现在前期的跑商效益完全没有出来，是被法兰西阻止掉了，变成那些商队都只是出来浪费时间而已。这边再交火一次，但我得说法兰西的军队还是比确实强的啊，这个皇家骑士还是比较强的。这边开了一个护甲舰，因为蒙古已经进到第30代了，这边要借着他的老练雀靴，想说我比对方再高一个版本应该可以打吧？没有，老练雀靴血量175，皇家骑士190，所以你虽然升级了，还是比对方弱，你就是多了一点防御吧，一点的近防，一点的远防，但是这个在近战单位里面是不足为提的一个防御。皇家骑士比的话，血量就赢你很多了，所以雀靴还是没有打赢，这波交换就没有完成，就是、没有成功。往回退，枪兵回来防守。这一波 Marino 的稍微没有注意到，他枪兵接了，他的骑兵接了非常多伤害，也不确定，有可能他是硬要跟他换的。但这一波枪兵上去换之后呢，自己的皇家骑士其实也死了一些哦。后续蒙古再次的补兵上来，护宇勒塔已经拉完了，得拉到自己的 zone， 拉到自己的 zone 来打，加强一下自己的攻击能力、回血能力。但这里的商队极度的不顺畅啊，
维勒台，那个银之树这一场，这個、活跃商人一直都只有维持大概五六个而已，很吃亏啊。现在蒙古是第三时代哦，你要知道法兰西现在是第二时代哦。我们的封建流氓，第二时代现在军队价值4900分，蒙古现在就算是第三时代的兵，兼任长枪兵还没有升上去吗？还没有，还在升老练，可惜老练确缺。但应该还是打不赢这个皇家骑士的，体质还是不够。这边还是有继续追尾打一些法兰西的落单的部队哦。现在加现在分数上法兰西微幅的一点点的领先，但就两边其实是一样的哦。打到这个时间点，两边还是分数咬得非常的接近。银之树还有在造吗？银之树还是有在造，但造的比较慢，因为木头真的耗得非常快。当地图木头真的是一个很麻烦的东西。当然蒙古有这个可以移动的蒙古包啦，我不知道他有没有拉那个叫什么卓越机动力吧？他有没有拉那个东西？那这蒙古包在这里有吗？卓越机动力应该一般都会拉一下，因为这个对蒙古中后期来讲蛮重要的。卓越机动力。会让你的拆包那些速度变快，差异蛮大的。老练长枪兵，法兰西这边仗着自己的人多势众，就算是低一阶单位打高一阶单位，这边应该也没有什么问题可以硬换，注意一下就可以了。剩下的地方到处都是灵犀的部队，到处在骚扰啊。这边的哨站应该是守不住。霸，好，有可能守得住，因为只有四五个长枪兵而已，应该守得住。到处都有蒙古的劫掠部队，就像蒙古一样打出了蒙古的风格，到处的去劫掠。但这个时间点死掉的单位其实有点多，哦，蒙古这里死掉单位有点多，分数掉到了3800分了。哦，法兰西是4600。哎，等一下，这里还有拆掉，哎，出我意料。OK， 他可能把它点燃之后，还有弓箭手在辅着射，这里还是有成功拆掉，还不错。皇家骑士过来，这边还是有在操作。右边这里的法兰西主部队又来了，啊，又找上商队了。这场蒙古的商人相当的痛苦啊，货没卖几个，出去的员工都没了，全部被杀光。OK。在法兰西在第二时代跟第三时代蒙古打到这个时间点，你看打了多久啊？蒙古4900分，把蒙古只有军队价值4900，然后这里法兰西军队价值非常高，蒙古这时候还是得利用他自己的机动骚扰能力去骚扰法兰西家里的村，设法去拖延这个法兰西的经济。法兰西多 TC 下去之后，他的经济能力其实也不差，因为他村民速度就是小宋朝的感觉啊。好，这边没有操作到，云若的再会操作也不可能面面俱到啊，这战线太多了，到处都是战线啊，这个要操作的难度，这个是1000%的难度，只能这么说了，不好操作啊，因为真的太多了，战场太多了，惠二台快速的加到前线，这个加成下去的伤害还是蛮可以的，必须推更多的哨站。在做拉扯，可惜法兰西弓箭部队还是展现他的强韧度，打的还是可以直接反杀这个蒙古哦。左边这边也是慢慢在拆掉蒙古在外面的哨站，这哨站没有升级的话，没有任何的攻击能力，没有人驻守的话，就是一个靶子而已。趁现在烧掉是蛮划算的，而且也不太可能每个地方都去给他拉那个剑侠草吧。有时候我是觉得有时候有点太浪费了，但你也可以拉。但这个城堡时代，你去拉那个剑侠草，有拉跟没拉一样，因为大部分派过来的单位都还是可以强制烧掉的。法兰西又再次的集结一波大部队要往前冲了，蒙古这一波能守住吗？来看一下，蒙古的部队还是蛮危险的。我有呼里勒台，还是可以加强一下蒙古本身自己的战斗能力，可能冲锋，弓箭手往上追，排成序列去点对手的攻击那个枪兵，有看到他有一个排成。点这个枪兵，枪兵点光之后，确确冲上去，第二台往前顶，后方的部队要往前支援吗？法兰西这一波换完之后，这个杀伤比也是蛮好的。蒙古这边是直接升上了弩炮炮台，
打太久的话，弩炮炮台是可以打出非常可观的伤害。现在是直接往后退，换的这一波还算蛮赚的。这边还绕了一波小部队，商人再次的遭受劫掠。银之树现在活跃商人只有九个，完全的不够。这一场银之树其实并没有发挥任何的作用。这一场商队是被阻止的非常的成功。真的没有什么赚头。所以经济两边应该都差不多。不过所幸是蒙古这一场有造两个 TC 啊。那造两个 TC 就有差了。他的精明生产还是相对比较快速的。所以也算是怎么讲，有这个前车之鉴，或者是他有那个经验吧，觉得哎，这个商队可能养不太起来的，还是得靠村民，所以这村民还是补了两个 TC。再怎么惨，至少 TC 还可以弥补自己村民的经济。那商队不要太惨，能跑个一趟，那就回本没赚而已。当然，对进攻节奏来讲还是会有影响，因为你还是先投资了很多木头跟黄金上面。那强化哨站还拉起来，这边超难拆的。对面这里近战单位不够多，要烧这个木墙进去感觉是没搞头，而且感觉比较像是 Linok 这边有点疏忽掉这个军队了，已经是完全没有要管他了，还是想说先把木墙打掉，发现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烧得掉吗？烧掉， Nice。 好，至少他们完成了烧掉木墙的工作了。现在法兰西是赢了6000分的杀伤价值，而且军队非常的庞大，而且已经进到了第三时代了。第三时代选择的应该是皇家学院吗？工会大厅 ，OK， 它可以随时间存放资源啊，存放资源越多，产生的资源速度就越快，所以你就是点一个你想要的，然后就大家存，它会一直生利息，越生越多，利滚利的这种感觉。哇，这一波很硬哦，看一下蒙古布衣二台赶快拉到定位。蒙古的军队冲上去，法兰西部队明显看起来应该蛮庞大的，不过这一波布衣二台拉上来之后，法兰西没有准备要跟他正面交火的，不想跟他换这个战损比，还是把自己的主军队给拉走。蒙古持续的在集结自己的军队，骚扰部队这边没有在缓下脚步的，不断的到处骚扰啊，这边部队其实也拉蛮多的哦，蒙古这一波拉蛮多部队了。这他代表他正面的部队可能会有点稀缺哦，这银之树真的应该可以不用再造了。这银之树现在感觉一点屁用都没有了，完全的被针对了。那也不用去烧这个地标，因为没有什么用，赶快把握时间摧毁这个蒙古的经济。蒙古家里的羊应该是够吃，应该够吃，但我得说蒙古吃羊的速度就不比其他文明，他没有特别针对羊有什么提升采集的能力，所以蒙古其实采集食物如果靠羊的话，没有其他文明那么快。蒙古现在食物进账就非常的偏少。我当然法兰西也没有啦，法兰西也是只有农田的，法兰西也不是一个特别有什么对经济加成的，就是一些科技减免什么。这波交换我们来看一下，法兰西其实非常的多，但布衣二台垫在后面的攻击杀伤还是蛮高的，这些枪兵专心的点杀蒙古的兵，确确很快就死光了。这确确体质在城堡时代还是不堪一击，很容易就死掉了。但这里的劫掠部队就很成功了，蒙古在这里的劫掠，法兰西家里的农田区被打了一波村民，两边村民的集杀数快要接近了，这波竟然防守得住。那布里二台在第五季的季末的时候一波崛起，布里二台已经是成为一个蒙古现在版本的一个唯一选用的一个地标了，以前草原防卫据点现在再也没看过了，是不是以后草原防卫据点应该要让上面多一个箭塔之类的，就会比较多人想要用，感觉也还不错，可以常常村民进去之类的。这边再补上部队，法兰西这一波没有幻影哦，这一波就被挡下来了，而且前线部分蒙古这里的骚扰是做得相当的好，法兰西的村民也死到了43个。下面这个部队在烧农田，感觉可以直接走进去，应该是太多战线了，好操作。工兵遇上皇家骑士还是有点困难，不过里面有混一些弩手应该还行。拉进来了，
继续屠杀法兰西的村民，这里村民被杀四十只，看能不能持续提升数量。不过两边的村民数目前是基本是一样啊，123对124/25，基本上是一样的村民，所以其实应该是还好。而且在这种局面下，你看这些村民有时候被打灭就算了，因为就继续升村民补就好了。你在那边拖那个村民，有时候也浪费蛮多操作的，干脆别拉了，派部队去扫荡掉就好了。蒙古这边也是不断的有在到处造哨站，这哨站每个地方如果你都可以研发那个。假如啦，石料够多，你一直研发炮台的话，也是蛮反的，就是。不过这感觉会造不起来啊。嗯？为什么这村民死掉了？哦，好呀。法兰西在这边造了哨站，而且有加农炮台，当队是完全死掉了。银之树直接伤人归零，不打了，哦，不跑伤了，这直接亏损到爆炸。法兰西这里的军队，我看一下，27只的弩手，而且已经生完软甲的，确实抓的会很辛苦哦。蒙古可能要有投石车哦，讲完已经有了是不是？蒙古已经有两台投石车了，非常好。真的啊，投石车在这，五部队，但前面这里蒙古还是。那蒙古现在吃资源越吃越外面，这个村民好像跑不了了。这村民被抓了一波，大家吃这个资源都吃到这个方向来的，有点难守啊。箭塔已经动小哨站，已经是阻止不了现在主力军队了。而且法兰西这边改以这个骑手为主啊，因为黄金的耗量还是太大了，最后还是改这个骑手作为主力。等下骑士暂时应该是没有办法再上场的，黄金吃的有点快。蒙古主力往前推，但投石车移动速度稍微的偏慢。这个弩兵，哇！骑手进来包围，拉下了这个巨盾，射程加一，然后护甲再增加五。应该说这个远程护甲加五。在远程直接攻击，投车过来，看到了，往回拉。这一波打，蒙古没有抓掉最重要的法兰西这些弩手，而且这波村民被抓个正着哦。哇塞，76村死掉了，蒙古。投车最麻烦就是他拆装速度一开始不够快，他那个拆装速度很慢的时候，那个追又追不上了。远程部队这样拖，你看。点的可开心了，当价值有够好，这个操作力真的是也是有影响。上方这里更多的骑手加入了战局，而且是感觉要前后包抄了。这头车没有人保护，是不是有点危险呢？这些村民，21只村民，头车要被抓掉了吗？派几只去抓这头车，直接死去。这一波蒙古重伤，头车直接喷掉。村民又被杀到85只了。法兰西的这一场韧性打的是非常的精彩哦。一开始蒙古其实我觉得好像有点优势啊，我觉得他是有小有优势，但越打着，法兰西慢慢的把每个地方优势慢慢赢回来，一个掌握自己的胜机哦。现在蒙古看起来有点麻烦了，分数5900对7300。第二台拉到前线，但这个军队量其实完全的不太够。弩手这个操作往回拉，排开一字阵，骑手上去顶，然后战场超多，这边在劫掠蒙古的部队，应该是村民，这边也在击杀蒙古的村民。蒙古现在外面资源根本就吃不了了，到处都是法兰西的军队，法兰西现在是拿回自己主控权的，比蒙古还要游牧。法兰西现在到处都是军队。跑都跑不了，这骑手也算是很便宜的单位，上老练之后杀村民的速度也是蛮快的。到处跑来跑去的村民，因为木头是真的已经没了，再不吃木头什么都生不出来了。韩系在持续的集结自己的部队，还是以骑手为主，弩手为辅的一个组合。
选轮手是近战，现在近防非常的高，要快速的抓掉其实也不容易，骑手又可以充当很好的垫挡，血量也非常的多。蒙古是持续的在补哨站，但这个时间点这种小哨站100怒的哨站真的是挡不住大军的进攻了，还被法兰西往前抢的大型箭塔压在这个中场位置，蒙古要出来吃资源的可能性又更低了。这里呼伊勒台直接被骑手包抄，弩手在后面做杀伤，呼伊勒台找到了空隙穿了出来，但这里被对手挡住之后一直放不下自己的地基，骑手追上去不断的跟踪这个呼伊勒台，不让他放下来，尽量的制造自己的优势哦。哇，卡住放不下来，7800分对5100，蒙古的部队再次的死去，而且呼伊勒台完全放不下来。导弹的加农炮台呢？弩炮炮台呢？这边有升一个而已，这边没有升。放下来，但自己家里的村民。吃羊的村民也被干扰了，现在蒙古总和死了106村欸，蒙古的资源肉也快耗光了。我说了，蒙古光靠吃羊的肉其实很吃亏哦，那吃羊没有额外特别加成，只能靠那个植物收集的科技，但 Linok 这里的施肥只有点了这几等来着，要点一等吗？看一下那个经济科技，他就点一等啊，他两等的施肥都没有点到，他这个经济会有差哦。再点一等可以提升15%的收集速率，这对蒙古吃羊来讲是蛮重要的一个科技。他没有补这个的话，这个吃羊的速度会差蛮多的。我觉得这个某方面也是有影响他食物的收益。哦，再抢一座，而且是红宫，这也不是大型箭塔的。反西直接在前面压了一座红宫，这可以配备近弩炮台啊。我觉得这个蒙古这里打到帝王时代真的不是蒙古的局了，尤其失去了贸易加成辅助的蒙古打到这个时间点真的比较没有什么战斗能力了。看法兰西到处都军队的时候，蒙古疲于奔命，你不可能靠小部队去赢对手，但你主部队真的硬 A 不赢对手的主力部队，主要就差在那个确学，就是他就是没有一般骑士版本强，所以你打到帝王时代你本来就比较弱。那现在蒙古其实打到帝王时代也没有问题的原因，是因为如果你商队没有阻止掉的话，蒙古在帝王时代可以靠这个优渥经济跟你换，但如果缺少这个，蒙古现在打这个帝王的强度就真的没有到那个地步了。反击的弩兵骑手这边已经是把蒙古的整个家里的结构都破坏掉了，村民也没办法工作了，直接拿小刀冲上去，但这应该回天乏术了吧？村民杀了121村，又是一个百杀村民的局，而且是杀了121村。这几个牵引投石车要拆红宫，应该是天方夜谭。对，陕西的骑手已经是冲了上来。牵引投石车的攻击又比较低，这边后续还造了好几台，弩兵数量也不少，加上弩炮炮台也在后面帮忙输出了，派村民过来修一下红宫，结束 GG。 终于还是挡不住法兰西强劲的进攻啊。看到这边喜欢四代的不要忘记点赞支持，加入会员或者是订阅我的频道，或者多留言都可以，好，总之可以多多提升这个四代的都看的触及哦，希望可以有更多人看到这个精彩的四代内容。我们也期待后面 DLC 的上市。这场比赛当初看也是非常热血啊，就是你知道，我也那时候压这个 Linok 要赢，结果哎，可惜可惜，我觉得这场真的 Linok 打的有点可惜啊，差一点点就可以掌握那个胜机啊，后面还是被这个 Marino 的这个老道的经验跟操作赢了一把回来啊。最后的蒙古真的相对跑不起来，后期就打得比较辛苦啦，那就这样子吧。好啦，那今天影片就跟各位带到这边了，感谢各位收看哦，录了这么久快40分钟了，不要吝啬的点点赞支持一下鼓励一下吧。好，我们就这样，下个影片再见，拜拜。